关于这段经文，在我们离开之前，我想还有一件事是值得提及的。这件事和一个事实是相关的，这个事实就是我们现在有了一节和新约末世直接相关的经文。为什么这样说呢？要记得我们讲过，提摩太后书三章、彼得后书一章都是在非常直接的讲旧约的经文。我们讨论过，把这些观念应用在新约上面也是合适的。但是这些经文都是在非常明确的讲旧约的。但是当你来到哥林多前书第二章，保罗是在说他自己，无论他还涉及了哪些其他的人。我们知道保罗写了很多经文，我们也知道他写的都是新约的经文，而不是旧约的。当保罗告诉我们把想法和正确的词语结合起来的这个行为时，他所想的也包括其他使徒们所正在做的事情。所以保罗指的不仅是他自己的写作，也包括其他使徒的写作。而我们知道这些写作都出现在新约当中，所以这里有一节经文，虽然它并不是直接的清楚地说这一切都意味着新约是被末世的。当你想一想关于保罗自己的传讲，延伸到他的写作，还有其他使徒的写作，他都说了些什么，这等于是在说这些使徒他们所写过的或者是正在写的以及将来要写的内容，这些都是从神而来的，因此他们都是神所默示的话。在我们继续之前，大家有什么问题或回应吗？请说。教授，请问把想法和正确的词语联合的这个过程，在圣灵的引领下，人可以自由地这样做吗？不，如果人们可以随意按自己想要的方式去做这件事，而圣灵没有否决权，那我们怎么能说他们所说的是来自于神呢？所以并不是听写，是在圣灵的监管下一个结合的过程。是的，是这样的。但并不是用一种让写作者的思想处于完全被动状态的方式，而且并不是他们的功能就像一面镜子，圣灵将他的想法印在他们的思想里，然后这些想法就通过他们的身体到达书上面。不，不是这样的。教授，这是不是意味着圣灵会阻止他们使用某些词？完全正确，是的。如果圣灵并不喜欢圣经作者所选择使用的词，他可以用某种方式进行交流，我们不知道这是如何发生的，但是圣灵可以把他对所选择用词的不满意表达出来，让圣经作者重新思考该如何陈述相关的想法。如果圣灵认可新的陈述方式，他就让作者继续地往下写，不去打断他。但情况仍然是这样的，是人类作者在做思想和词语之间的结合，圣灵参与在其中，这也是真实的。圣灵的参与首先是启示了内容，其次是监督了经文内容的构建的过程。所以教授，这也适用于旧约是吗？是的，完全正确。我的意思是，尽管保罗在这里并没有说旧约的启示是如何发生的，我想我们要问自己的问题是，为什么保罗会认为两者之间有不同呢？换句话说，如果保罗是在说我们是参与其中的，不是被听写，而旧约的圣经作者他们是被听写的，如果真是这样的，那就和你在
彼得后书一章所发现的并不一致，因为这里确实清楚地讲到旧约以及先知和预言。在这里我们也会来看一看其他引用旧约经文的地方，这些经文提到人类作者参与在写作当中。如果你回头仔细地去查考旧约的经文，你发现这就是神所说的。所以我并不认为我们应该说，是的，这证实了圣灵和人类作者都是圣经的作者，新约是这样的，但这并不适用于旧约。没有理由认为这里所说的并不适用于整本的圣经。很好的问题，还有其他问题吗？教授，我的问题是，穆斯林并不认为人们可以正确地将正典从原文翻译成英文或者是其他任何的语言。不好意思打断你了，请继续。当人们把圣经从原文翻译成其他语言时，您认为圣灵是否仍然在其中做监管的工作呢？我很高兴你提出了这个问题，我想先把它和其他的宗教分开来思考。关于末世，圣经所说的是把启示给到圣经的作者，圣经的作者再把这些启示写下来。圣经没有确保圣灵也会监管翻译的人以及那些抄写的人。我们前面所讨论的经文并没有讲论这些事情，我们等一下要看的耶稣的见证也没有涉及这方面，或者是旧约的作者和新约的作者他们自己也没有提到这件事。这就会把我们引到当谈论圣经无误时所会遇到的一个问题。有些人会说，你们福音派的人认为末世只适用于最初写成的圣经文本，我们把这个最初的文本称为原稿，然后你们又反过来承认说没有人有真正的原稿，就是最初的那些文本。尽管如此，你们还想说你们所拥有的翻译过来的圣经是完全无误的，那我们究竟要如何对此进行评估呢？当你承认我们所拥有的圣经，我们所拥有的这些翻译在某些情况下是有瑕疵的，你认为最初赐下的文本是完美的，但你也承认没有人拥有那个最初的文本。当你宣称圣经无误时，你到底在说什么呢？当我们讲到圣经无误的时候，会再来讨论这一点，这是议题的一部分。这位同学提出的这个问题绝对是正确的。末世只适用于最初写成的原文，不适用于抄本，也不适用于翻译的文本。这是非常好的问题。下一个问题。教授，我并不坚持听写理论，我认为这个理论跟圣经上所写的并不一致，但是从哲学的角度我有一些挣扎。如果圣经是被上帝听写出来的，又有什么损失呢？好的，我认为有几件事情会遭受损失。首先，没有人类作为作者参与在其中。从这一点上来说，为什么需要四卷福音书呢？为什么需要四个独立的见证人的讲述呢？既然记载的不是他们的话，而是圣灵的话，从护教的角度来讲，这似乎是格格不入的。但是，我认为最根本的是，如果在看到圣经里记载下来的内容之前，就问我们会损失什么？我们当然会拥有神的话语，我们会拥有那些真理性的事物，除非记录员在听写的时候把事情搞砸了，这也是有可能的。但是
不管出于什么原因，神决定了，他想要赐下他的话语，使用的方式是让人类参与在传递神话语的过程中。如果神认为人类的参与是重要的，那如果用听写的方式，就会失去这方面。就算你和我并不能准确地知道为何人的参与是重要的，我们不得不说，在听写的过程当中，神想做的一些事情被错失了，因此这本身就是损失的一部分，即使我们现在对此还不能做全面的解释。但如果我们看看现在我们所拥有的经文，如果我们假设这些是听写出来的，那就会遇到非常非常大的问题，因为圣经里有如此多的不同的写作风格，即使你使用的是相同的文学体裁和形式。想一想新约当中所有书信形式的书卷，保罗的书信和约翰的、彼得、雅各的书信有很多不同的风格和重点。所以在实际的看到这些作品之后，我们遇到很大的问题是解释怎么会有这些风格上的差异。我们怎么会有像罗马书这样的书，在其中保罗显示出了他对于本民族犹太人的强烈个人情感。如果可以证明圣经的内容都是圣灵听写出来的结果，那为什么这种情感只出现在罗马书中，而没有在其他人书卷中出现？因此，这会产生各样的问题。当你看着这些作品，说他们是被听写出来的时候，我想最大的困难就是我前面所讲过的，圣经它已然成为的样式。出于某种原因，上帝希望人参与在这个过程当中。在救恩论的部分，我们也可以问类似的问题。我们所有人都是罪人，在上帝面前是充满罪疚的。如果上帝愿意的话，他可以简单的给我们一个解决罪的问题的方法。这个方法可以和人性本身之间没有任何关系，但是出于某种对他而言，救赎我们是恰当的原因，他决定差遣一位救主。这位救主既是神也是完全的人，目的是为了让这位救主作为一个人那样死去、埋葬并复活。这是我们作为人类必须要接受的赎价，如果我们想要得到救恩和永生。那么我们又会损失什么呢？如果上帝只是简单的说，我们只来做一个简单的处理，不再需要道成肉身，不再需要十字架和复活，只是简单的对某些群体的人说，你们被拯救了。如果上帝想要设立这样的方式，他也可以。但是想想看，这样做会损失什么呢？如果圣经说，这就是罪，这是罪所带给人类的后果，其中有死亡、堕落、朽坏和这一切。那么这样是不是更有说服力呢？对于上帝能够真实的战胜以死亡为后果的罪恶，如果是他差派了一个真实的人来到我们所生活的这样同一个世界当中，然后他死了，他战胜了死亡。我的意思是，确实有这种可能性。如果上帝说，我们放弃道成肉身、十字架和复活，就只是来拯救一些人，如果我们是这个群体当中的人，我们会说这非常好。但是，难道我们不会有一些问题吗？我们周围常常会有人离世，据我们所知，他们中没有人从死里复活过。我们难道不会有一些疑问吗？就是关于是不是我们的肉体可以逃避罪的影响和罪所带来的后果呢？
在我看来，有这样的疑问是合情合理的。但是上帝给了我们一个可以被称作是活过、死过，并且复活了的鲜明例子，来阐明如果你接受救恩的话，救恩会为你带来什么。这不仅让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得着从神而来的救恩，并且让我们知道罪被征服的意义不仅仅在于我们可以和神建立关系，并且罪的后果包括身体的死亡，这些都是可以被胜过的。就像保罗对哥林多人所说的，如果神没有让基督从死里复活，他没有能力这样做，那他也不能让其他人从死里复活。所以在某些情况下，神当然可以用不同的方式工作。如果神用另外的方式做成，我们也不知道会损失什么。但是关于救恩，我们显然能看出会缺失什么。我们在这里要弄明白，这些是有一些困难的。让我再讲一点，我们就必须继续往下了。除非你们还要继续问一些深入的问题。如果上帝只是简单的用听写的方式，为什么他需要这样一批各种各样的作者呢？为什么需要用1500年到2000年的时间跨度来给出圣经呢？为什么不在早期就把所有的圣经内容都给一些正好就是速记员的人呢？我的意思是，这样就没有人的个性会进入到其中了。如果这是不重要的，如果是这样，那为什么又需要护理预备合适的作者写出各样的书卷呢？因此在我看来，如果这些内容是被听写出来的，那么就有一些重要的问题需要回答。谢谢你提出这个问题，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话题。一点点的摆上就能带来巨大的不同，使用一个小男孩的五个饼，耶稣就可以喂饱5000人。无论数目多少，您的奉献都是至关重要的，并且让我们充满感恩。获取更多关于我们的信息，请访问 tvseminary.com。 如果可以的话，我们继续往下看。在这里我很想用前面处理其他三节经文的方式来处理罗马书3章1到2节，但是考虑到时间方面的因素，我想我应该抵制住这样做的诱惑。不管怎样，这是非常重要的经文。这段经文其中所出现的关键点，就是保罗在这里说，犹太人因为拥有圣经，就拥有了上帝他的神谕。这段话应该被放在犹太人他们的文化处境当中去理解，是在非常清楚的并且是具体的在指向圣经。事实上，在外邦和异教文化中，寻求神谕从而获得从神而来的信息也是非常流行的一种做法。但我的意思并不是说保罗他采用了他那个时代的希腊罗马神话，我在这里想要说的是，罗马书是写给罗马教会的，其中既有犹太人也有外邦人信徒。这个教会中的犹太人，他们可以理解保罗所讲的意思，因为在他们的文学作品中，在他们的文化当中，神谕就是上帝的话。但是不要认为外邦的信徒就没法理解这个意思，因为在希腊罗马的神话和宗教当中，去寻求神谕这样的观念，无论是在希腊
的古都还是在其他什么地方。如果你想得到从神明而来的话语，告诉你在生活、职业中接下来要做什么，以及其他有兴趣想要知道的事，你都会这样去做。所以，这节经文实际上是在说，犹太人因着拥有了圣经，就是拥有了神的话语。如果你拥有的是神的话语，是不是就等于是提摩太后书三章十六节所说的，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虽然这和你拥有神的圣谕不是完全一样的用词，但他们所指的是同一件事。不要忘记，提摩太后书三章的作者也写了罗马书第三章和哥林多前书第二章。所以这看起来是关于圣经的默示更深入和基础性的经文。